你好，我叫 Aquaman， 我现在要说一说我自己。我的名字叫 Aquaman， 我没有姓。我30岁，我住在水下。我家没有别人，只有我一个人。我的父母亲、爸爸妈妈都过世。我喜欢吃鱼。我不喜欢吃面包。我喜欢喝水。我喜欢的运动是游泳。